来，我们看这个曼谷同性恋场所啊，第3排，这个叫馆道路，它已经封起来，因为有太多男同性恋在那里做爱，你说吓得当地人就已经直接用这个木头给挡起来了。现在我们过去看一下这个剩下的一些地方还留下什么遗迹啊，看看他们用过的东西啊。今天泰国探险又回来喽，这里应该是可以走的，来啊，前面就是那个同性恋据点啊，现在已经空置了啊，只是说，但是你想象一下，在里面就是发生一些不可描述的事情啊，是多么有趣啊！就是这个环境很好啊，对吧？你看这边花花草草都已经长起来了，说明已经很久时间啊没有男同性恋过来了。然后就到了这个馆子这里啊，哇，就是在这里发生一些不可描述的事情。这里很有意境感，我觉得像拍电影，哇，像拍电影哦！我再往前面走一下，这里也是可以，而且很漂亮。看这里都是各种不同的房间，你看，但是这里已经没有留下什么东西。哇，这个声音 ，Oh my God, it's crazy 哦！然后它这里，但其实已经没有留下什么东西了。我们看一下，哇，这个你在这里说话。你在这边说话是带有电音的。大家好，曼谷男同性恋据点，然后我们带你们看一下馆子啊，郊区里的馆子，泰国曼谷的同性恋到底有多么的离谱哦！我看见了，看见没有？这个是那个东西啊，那个东西就不可描述的东西。所以说在这里，因为我觉得这里很隐蔽，然后这里又能看见这有好多风景，所以说这里是一块地方啊。这是一处地方，我们寻找这个当时留下来，这还有一些饮料啊。我们寻找泰国男同性恋做爱的证据。我们再往前面走一下，这边也是啊。这个是吗？这个好像不是。我们往前面走一下，这边应该没蛇吧？我朋友喊我再往里面走，但是里面还会有更惊艳的地方吗？我看一下。哇，这里真的是连排哦，看到没有？它是连排的，这边好像里面确实，但是里面确实没有什么太多证据了啊。然后这边一路都是特别长的一个钢管啊，特别多，而且好像一直没在用，哎，不知道为什么啊，这一路都是啊。好了，这个据点参观结束了。虽然说它已经是有点半封起来了，但是你实际上过来这边参观的话还是可以的啊。但是就只是参观，那确实已经没有一些男同性恋过来玩了啊。这里又看到一些证据啊，还是很多证据的，还是有很多证据证明这是曼谷男同性恋据点。怎么样？这个地方有没有去啊？我你还来了很多次。就是他第一次带我来的事儿，然后就不是太放得开。为什么放不开？因为你那时候还很矜持，是吗？我也是第一次来。OK， 然后呢？然后后来慢慢的就习惯了。哦，习惯了，后来慢慢习惯了。OK， 不是，我是说什么感觉嘛？在里面羞，就还挺刺激。挺刺激是吗？哎，你是在能听到回音那种感觉是吧？我倒没啊，你没有出声，因为还是有点比较安静。Did you see any condom? I see, yeah, condom left. 他说现在带你去另外一个地方。OK, good. 现在往另一处地方走。哇，今天真的好全哦，真的这一条线真的，这什么野战营线？对。